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这节课给大家带来的是初学者都可以学的金属。因为很多同学练习啊都没有办法切入真正的重金属，就是他弹的就顶多就是一个制音啊，就是制音，他不能弹一些加花性的东西，或者说他弹的不太像。今天咱们就找一个比较容易学的这个感觉的 riff 段落教给大家。有一个快速版的，就是标准版的，还有一个慢速版的，就是慢速版也有伴奏，快速版也有伴奏，就这两个伴奏大家都可以学，根据自己的就是基础能力去练习。你可以选择练快的，也可以选择练慢速。好，咱们开始演示一个标准速度和一个普通速度。这首歌是E调，但是呢它是把这个琴弦啊drop了，就是我们把声音降下来了，降了三个频，本来是这样的声音嘛，现在是啊降成这个样子了。我们失真的声音啊有点震动啊，好，现在就是这样的声音。这样的声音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200速度。看起来很快，但是实际它里面用的是八分音符，只有一拍里面用了一个16分，其他地方都是八分啊，所以也没有那么难。看一下第一小节零，那这个地方它需要制音，哎，需要制音，大家知道要制音就行了。然后下来是八，这个八要用中指。下来77，然后就是下上下上，制音，这个要练习的。好，这里下来是个9品，小指上拨，一定要上拨，不要重复下拨，重复下拨是练不出感觉来的啊。好，继续零。这里如果你能带一点泛音就好了，这样的话更有感觉啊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泛音，这个泛音啊不太好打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的失真开的比较小，正常来说的话，琴弦如果一旦降了 drop 了，它的泛音就相对来说有点难了，要找到点了，因为它比较软啊，哎，找到点了就好听了。所以在弹的时候提前把右手的点找到，哎，下一个音，这两个地方都弹了以后，接下来一个哑音，其实有点像放上去，然后下来这样的感觉，退回去以后，然后下来继续。对，这是第一个啊，就是下面一行的第一个。其实这个你半开放也行，就是手不制音，但是全部放也不好听，要浅一点，这样就好听。继续，这里有点难啊，它是有点三套四的感觉啊。弹两个音，6弦弹一个；弹两个音，6弦又弹一个；5弦弹两个音，6弦又弹一个。这个三套四慢慢来。有些同学是这样的啊，下。下上下下下上下下上下，这样的方向不对啊，右手是错了啊，一定要交替。这个下上一定要弄好，然后慢慢练习。
有时你放在这里很死，你动不了，越弹越紧，你的肩膀会压下来。建议你这样练啊，剁手练习，下上，往下剁。这样的话，慢慢可以弹出一种规律感。这个规律感就是四拍一个音。这就是这里的练习，然后接下来又开始了一个新的开始。对，接下来这个好像前面弹过一样的是吧，然后接下来突然间十六压在这里，抖着抖着来。在我们的专业课里面啊，有一个学关于 double 手的练习。好，这个是在这点到为止讲到就行了啊，它是一个快速的抖手，对，它是一个有休止的这样的感觉，然后再来一个，再弹一个，弹多一个，然后从这个五七这里滑过去，滑过去再弹两下，然后紧跟着这前面练过的，这是一个零五七八七柔弦，带泛音，然后回到这个一强力五和弦。OK， 这节课到这里了。如果想需要老师一对一的服务，或者是购买咱们的会员，或者是课程的，可以联系咱们的客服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了。好，下节课见，拜拜。